姚女士住在宁波余姚星海家苑小区，她家在3楼，1楼、2楼是沿街商铺，说是这几天在装空调。我们看到管子铺出来之后，我们就开始投诉了嘛。但是她后面就这几天才刚布的那个外机嘛。记者数了数，这面墙上一共装了11台空调外机，看布局应该是1楼5台外机，2楼6台。姚女士说，除了这11台外机，2楼的公共平台上还放了5台。目前还没有安装，这整一排都是我们的房间，就感觉自己家被空调外机包围了一样。记者查询了现行的家用和类似用途空调器安装规范，空调器的室外机组应尽可能的远离相邻方的门窗和绿色植物，与对方门窗距离根据额定制冷量做了明确要求，最短距离为3米。他们的顶层就是我们的地板，我们用同一个层板，它存在着夏天一个热浪的一个安全隐患，然后还有就是一个低频震音的震动，就是到时候会影响我们，就担心这么多空调开起来之后可能会吵。对，姚女士家楼下的商铺原来是一家影院式足道，现场装修围挡上写着木森美容美发正在装修。姚女士说，这16台空调外机都是这家美容美发店装的。第一，他们在3楼，我们空调组装的是在1楼、2楼的位置。我们无论装几台，我们装在自己的位置上面，对不对？我们的房子的性质是属于商业用房，那我们现在连主机都装不了的话，那我们空调怎么使用？你们是一共有多少个房间啊？我们总共就9个房间。9个房间，就这9个房间，为什么要装这么多空调外机啊？对，我们无论装几台，我们肯定有自己的打算的，对不对？我们不可能说只有包厢里去装，对不对？姚女士提供了一张照片，她说原先的足道店装了5台空调，现在猛增到那么多，肯定会造成影响。如果有影响，假如说我启动起来超分贝了，我会处理，对不对？如果有环境污染了，那环境污染环保局的人会来找我。我们去你家拜访，你们家304是不是啊？对，是304。然后你们这个会过去拜访吗？好吧。说到那个业委会什么的，昨天他跟我说了嘛，就是因为他说304这个现在投诉这意见最大嘛，我说那我自己去拜访去，这2天我会来你们家的。属地东大街社区的工作人员介绍，他们已经去现场看过，也反映给了职能部门，会协助姚女士和店里沟通。1818黄金燕记者报道。